谢谢。现场看到，从下午进场开始呢，在舞台的前方呢，这洒水的喷柱呢，这水柱一喷之下呢，有人形容这根本不是洒水，像在下雨一样。所以在场呢，有不少的民众呢是纷纷打伞，避免自己的身体淋湿了。但因此就有人抱怨，没有带伞的呢，就直接这个大量的水柱呢是喷在身体上面。由于这喷的全身湿哒哒的，又加上呢太阳的曝晒之下，反而身体会更难受。所以抱怨主办单位原本要洒水降温的美意，却因为水柱太大，变成了像水柱喷射，这样感受非常的不好。因此有不少民众呢是上网抱怨，希望今明两天高雄啤酒节要继续办下去，能够有改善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